去年4月，绿色技权的陈宇华创办人曾经来和我交流，也提到绿色技权所谓以树养球，这样不但活化了校园空间，富裕了牛樟树，更把种树收益的1/3回馈给台东小朋友的球队。今天很高兴看到以树养球第一阶段的目标，也启动了亚洲第一座森林足球场。在挽救牛樟树之余，也为台东的足球教育累积资源。在这个过程里，饶庆林县长、教育处林正宏处长的协助，台东丰里国小前后任的校长以及全校师生的大力支持，台东大学资管所所长谢明哲教授还有私部门朋友的无私付出，也让我们看到地方创生的典范，为在地的经济、社会、环境上面临的问题找到共同的解方。今年第一次认识了宇华，以后也很荣幸看到了他在今年帮忙他的故乡台东。这计划其实非常的有趣，因为他用他自己的事业，用这种种树的这种事业呢，能够转化成未来培养台湾一些足球人才的一个概念。其实这种概念呢，我们在台湾其实非常少见，让森林的足球场能够在台湾这块土地能够实现。其实如果我们有机会可以试着想象，在这个土地上有越来越多的废校被美丽的森林包围，有更多的企业能够联动到更多的孩子重新热爱足球这个运动，这样的一个循环很可能也是让台湾可以变成一个运动的岛屿。技权所推动的以树养球活动，是一个兼具创意，而且有社会企业的精神，加上循环经济、地方创生这样的概念。那其实，这件事情已经在我们学校发生了。我们学校的樟树做成奖牌，产生的经济效益呢，已经直接回馈在我们学校球队了。所以我觉得以树养球，赞。我们跟苗农买小苗，然后育苗我们不自己育，我们跟学校。为什么要跟学校合作？因为我们合作的学校都在都市现在尤其台湾的都市热岛效应恶化的严重，空污啊、太热啊，有没有淹水？这问题很大。所以我们把苗放在阳台、屋顶一定高度，我们就再移到我们要种植的场域，全省其实不止台东。那这能达到什么效果？我转个弯嘛。但是苗在都市停留这12个月到18个月，它确实能为都市绿色面积做一点贡献。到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以树养球森林足球场示范场域。现在目前看起来，这个场域有没有看到大树很多？这些树都是尼伯特台风经过，所以它们被吹得东倒西歪。可是呢，我们在这个森林足球场里面规划，在这个场域里面是希望它是尽量不要用整地开这种整个把它破坏掉再重新种植的那种概念，所以我们把我们的球场就在这个中间，就是现在前面各位可以看一下那个那一坨哦，有一坨，现在还很多鸟在飞哦，还是非常希望这个计划能不是成功而已啦，因为我刚才有讲过，不管怎样，我们都一定会做这件事情。我希望它能带来的一个影响啊，是能被看见的。我们希望这件事情是真的能被很多人看见。当很多人看见这一件事情，也认同这件事情，包含我们也希望评审支持我们这个计划，因为它可以长长久久，它可以永续经营。